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ki， 我是 Aki， 今天要带大家到阳明山，好久没有去了。那最近有网友跟我讲说，阳明山有一个新建的步道，叫做子明溪步道，它可以边散步边泡温泉。现在我们就过去看看喽。这里是捷运石牌站一号出口，我们要先过马路到对面搭公车，我们的老朋友小巴公车。约40分钟的车程，我们抵达阳明书屋。一下车就是子明溪步道的入口。这个步道很新哦，好像今年年初才刚建好的。现在我们就赶快走进去喽。这是我们下车的站牌，我们只要过马路就可以看到子明溪步道口了。这个就是返回捷运石牌站的候车亭。我走过来了，可能是步道刚建好，这里的指标没有很明确。我教大家怎么分辨。前面的大马路是往阳明书屋，那边有一个小径，这个就是子明溪步道，我们就是要从这边走进去。这里有一张导览图，刚好我们可以了解一下子明溪步道的环境啊。我们就在这个公车站，然后可以看到呢，它的步道很简单。就这样一条，如果你是开车的话，可以在这边停车，然后走过来这个路口，我们就开始今天的旅程喽。感觉这条步道半小时就可以走完了，步道走起来很舒服哎，都铺满木屑，走起来软软的。现在是一路往下走。以前要到阳明书屋就是要走大马路过去，现在有了这条步道之后呢，大家又多了一个选择了。这里是林间平台，这个平台呢铺满了木屑啊，带小朋友来这边跑啊跳啊都不是问题。我们步道已经走1/3了哦，这里有个小沟渠，可能下雨才会有水吧。我们顺着步道走，千万不要走到右边那一条哦。很快我们到下一个平台了，这个平台叫做红枫平台。既然叫做红枫平台，我觉得要是12月来这边才会有变色的样子。当你走到红枫平台的时候，代表步道已经走一半了，这里就可以闻到浓浓的硫磺味，温泉路头离我们很近哦。这里就是子明溪步道的温泉路头，你可以看到有一些游客在这边泡脚。那前面有个桥，绕过去之后呢，再循着步道走上去就是阳明书屋了。走下来大概就花15分钟，如果你要泡脚的话，再加上折返回去的时间，1小时你绝对足够。那现在我们就走下去看一下温泉路头的温度到底是如何喽。我们要走下去泡脚，请记住这个游泳圈，这边有个石阶。石阶就在这里。温泉路头很热门啊，很多人在这边泡脚。其实这水很温暖啊，刚好。对啊。差不多36、37而已吧。对啊，这冬天来会比较适合。对，因为我现在有点流汗了哦。泡手也是很舒服的。我来到最下层的池子了，这里的水温就更低了，差不多30度而已。如果怕泡太热的话，可以到最下层的池子。他如果想要泡热一点，就在上层的池子。这个就是温泉的路头，从这个沉积物的方向来看呢，那边的水就是不断的涌出来，
可以看到这个水流过去，满满的硫磺沉积物。你可以看到这里很热闹，好多人在这里泡脚。我觉得冬天来这边泡会比较舒服。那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嘛，泡没几下，整个身体流满汗。还有要泡的话，就记得带毛巾哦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在这边结束，我们就顺着步道走出去到阳明书屋喽。走上来就是马路了，看你要不要往右走，再走步道回到公车站。我们先到阳明书屋好了。我们已经到阳明书屋了，我走到这边是为了看停车场，未来你们开车来的话就知道停哪里了。停好车之后，阳明书屋游客服务站有厕所，用完之后呢，你再顺着这条路走上去，就可以看到子民溪步道的入口了。子民溪步道结束，原本我是打算下山回家了，但又想到竹子湖三四月是海域，好久又没有来了，就顺便搭小巴到竹子湖来看一下海域。这个候车亭是风架口，我在这边下车，然后我们就顺着路往前走。今年我们就在顶湖段看海域。竹子湖有很多的海域农场，以前都是在竹子湖的下层，那这次我们是在上层，想说来点不一样的海域农场好了。今天我们就拜访这一家明阳埔休闲农庄。我们看一下收费方式，入园费是150元，可折抵园内消费150。营业时间是早上9点到下午5点。点完餐之后，我们就入园喽。四月海域已经要渐渐结束了，紧接而来就是5、6月的绣球花。在顶湖段赏花的好处就是可以远眺小油坑，你可以搭配小油坑的景，这样拍起来的照片很漂亮哦。这里就是这家农场的主打拍照点，中间有一个粉红小车子，然后搭配周围的白色海域。这个荡秋千是很热门的拍照点，旁边全都是海域，而远方呢，那个就是小油坑，这样拍过去很漂亮。我已经离开农场了，要搭公车下山了。子民溪步道不会花你太多时间，像我有多的时间，我就顺便搭小巴到竹子湖看海域。5、6月就是绣球花季，那这个行程就给你参考喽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